大家好，这里是菜鸟音乐。一看到出场自带 BGM 的演员很多，但是大部分都是男性。本期给大家介绍几位这样的女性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喜欢我们记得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菜鸟音乐。Number three is She With You， 神奇女侠专属音乐。整个蝙蝠侠大战超人，觉得最惊艳的就是 WW 挡下毁灭日大招以后展露真容。BGM 随着响起，这一幕真的太燃了，让人鸡皮疙瘩都掉一地。电影配乐史上的经典之作。Number two， 天下无双小龙女。每当听到这首歌，就想起刘亦菲一袭白衣，衣袖纷飞，裙摆轻动。刘亦菲是我心中最美的小龙女。Number one, battle without honor or humility。 杀死比尔中刘玉玲的出场配乐，配合着慢镜头和这位小弟的烘托，简直就是帅炸了。